靖康耻，犹未雪，陈子恨，何时灭？岳飞《满江红》中的这句话很好的反映了史上著名的靖康之耻究竟有多么的耻辱。靖康耻被称为中国史上8大耻之一，靖康之变可以说是宋朝的奇耻大辱，屈辱到何种程度？据史料记载，被俘虏的宋朝女性，上至王妃、公主，下至平民百姓，都被金兵掠走，任意凌辱。他们会被强迫穿着暴露的衣服给奸人跳舞、敬酒，胆敢反抗就会被当场杀死。有很多的皇族女性被蹂躏致死。宋钦宗赵构回到朝廷后，奸人派人来索要1000万金锭、2000万银锭、1000万匹帛。这么大量的物资如果交出去，势必会对国家的经济造成很大的负担，而且这些钱肯定取之于民，这无异于加大了百姓的负担。但是宋钦宗为了保一世平安，一味的选择退让，为了满足奸人所要的马匹，就把京城的马匹全部集中起来送了出去，这对本来就薄弱的骑兵力量雪上加霜。竟然还索要妙龄女子，为了凑齐数量，宋钦宗竟然把自己的妃子都送了出去，这已经丧失了一国之君的尊严和底线。好多女子不想受奸人凌辱，毅然选择了自尽。贪得无厌的奸人在尝到一次甜头后，很快就再次大军压境，完全没有信心抵抗的宋钦宗竟然寄希望于所谓的6甲神兵。为了让奸人退兵，他几乎拿出了全城的财力，甚至吓到丧失了思考的能力，最后羊入虎口，仅带了几个随从进入了奸人的大营，最终被俘，到死也没有重获自由。因为2位皇帝被抓的时候是宋钦宗靖康年，所以这次国难被称为靖康之耻，这直接导致了宋朝巅峰不在，北宋灭亡了。本期节目到这就结束了，欢迎点赞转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